隋唐当导演买通，既然想挑战纪录片。你讲阮实在是淡淡，亲像一蕊花，真正清香。隋唐呢？隋唐今天担任新北市纪录片奖颁奖嘉宾。我自己身为演员，我觉得当演员其实蛮辛苦的，但是我觉得纪录片导演更辛苦，因为他们必须要长期的蹲点。恭喜这位导演熬过来了。唐唐魅力超大的，颁奖给第二名的得主居然让隋唐颁奖是应该是比第一名还好的优惠。哎，这样怎么市场没到第一名？啦，第一名当然也握到了唐唐的小手手。第二名哭哭了，说为什么？唐唐这回担任新北市纪录片大使，看了不少参赛影片，不晓得有没有手痒，想试试看拍纪录片。会，如果能够用一个感动人心的作品去让别人有这样子的感受，那真的很棒。所以希望有机会我也可以做到。我想试着尝试写作。我。目前还没有尝试过，但是如果自己想要拍一个自己心中想要说的故事的话，我一定会想要自己来写。啊，先不要讲了，谢谢。英国的 online 就还在想啊，报道。